通通的周末游，大家不用担心了，自驾游的人这里有大量的车位。这个翠亨湿地公园呢不收门票，但是采用预约制。我们提前1天预约才预约到。刚才我见到有大量的人没预约，就想着来这里，结果呢都被保安赶走了，因为今天预约的名额已经完全没了。我们一家人在这里等船，是要坐船才能去到那个湿地公园的。然后它不收门票，还有船座，其实还挺不错的。OK， 到了，实际坐船的距离，我估计150米都没有。我们在船上坐船的时间，连1分钟都不够。这个坐船体验，也就是那么一会了。OK， 走了，我们去坐车。这里不单只坐船免费啊，观光车也免费。粉红色的狗眉草。那你戴这顶帽子好不好看？帅不帅？帅。那是你帅一点，还是妹妹帅一点？妹妹丑。我帅。哦。让你打了4脚回去。妹妹听到会很伤心的。妈妈把这段录像发给妹妹看好不好？妹妹漂亮呀！哦，好厉害！没有这么帅呗。妹妹也漂亮，只是没你帅而已，是不是？对。但是我还帅一点点。这个湿地公园呢，5点过后就不允许进入，然后5点半就关门。然后我们到的时候是4点40分，然后工作人员说，他就拿这个车载我们转一圈看一下，然后就让我们走好了，不允许我们徒步。所以呢，想来这里玩呢，还是得早一点，要不是你就只能像我们这样做个匆匆的过客。现在是5点整，他在这里把我们放下来了。限定我们只能在这个馆里面逛10分钟，那我们就匆匆忙忙的去看一下这个馆吧。掉在这里，怪不得这么有立体感。OK， 5点10分了，我们去坐车准备走人了。实际上呢，对湿地公园而言呢，反正对我们这里摄影佬而言呢，5点多6点多的时候，实际上就是景区最美的时候。但是它这个时候最美的时候，偏偏也是他们下班的时候，那也看不了。我们现在要排队坐船回去了，我们半个小时。